盘点主播美食挑战，场面一：辣椒哥吃鱼，把旁边的小猫气得哇哇叫。先看视频。看到这里，有网友按耐不住了，直接作诗一首：红烧鲫鱼桌上端，一碗米饭搞里边，尸骨无存一顿血，旁边猫狗骂得欢。场面二：一个小羊腿你几秒能吃完？看浪哥吃羊腿，是不是比你喝水都快？羊腿有点热。场面三：说到秒羊头，星姐和敦煌马哥相比，有过之而无不及。羊耳朵。好久没吃的东西就是香。羊舌头。场面四：大肘子，宝宝们，哎呀，场面五：铁局哥，万能大酱配上小米辣，那才叫一个刺激。哎，这好像还有20多个啊！还有12个。小米辣，你这爬了小米辣。场面六：